最近台湾大小考就是在最近有个期中考了，我们都希望孩子在学习上有更多的兴趣，而且学到真的实用的东西能够解决问题。但是有时候看到一些考题啊，真的让人脸上三条线吧。对啊，有点啼笑皆非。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一个这是目前国小二年级的生活科目的考题，是你们家孩子的考题。对对对，是我们家妹妹碰到的。那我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下列哪一些工具，它其实是复选题，哪一些工具可以画出雨天的情景。好，这一题呢问十个人，大概有20种答案哦。好，来 ，A 是水彩笔 ，B 是色铅笔 ，C 是牙签 ，D 是牙刷。哎，我觉得，来，大家一起要不要来做做看？好，我选 A、B、C、D， 尤其我喜欢 D， 牙刷画出来应该效果还蛮不错的。用刷的嘛，下雨的情景，对，所以应该也是全对吧？全对吧 ？A、B、C、D， 吴老师呢？我觉得四个都可能，四个都可能，对不对 ？Jenny， 你觉得呢？我心里有个标准答案，但是我觉得四个都对。那你的标准答案是什么？以我目前为止看到的很多，应该是会选水彩跟色铅笔。好，可是我女儿一定说四个都可以。好，谢谢大家的回答。其实呢，这一题呢，答案是 A 跟 B， 没错，正确答案是色铅笔跟水彩笔。他其实想告诉大家，那个是绘图工具嘛，哈。但是如果比较灵活的，就如同刚刚另外两位老师所说的，其实四个都可以。对啊。牙刷谁说不能沾颜料？牙签谁说不能沾颜料？不过各位知道我的孩子选什么吗？他只选了 A 水彩笔。然后我就很好奇地问他说：“哎，那为什么色铅笔不行啊？”他就说：“因为妈妈，我跟你说，雨天是雾蒙蒙的情况，这个时候选水彩是最好、最适合的一个工具。色铅笔不一定可以画出很雾蒙蒙的感觉。那你说他有错吗？没有，他是从绘图最佳的这个解决之道去想这件事，所以这样子的题目就可以反映出，你看我们大家都选四个，其实正确答案却只有两个，而我的孩子去选了一个。你说谁对谁错呢？其实好像都那么有点道理。而且最让人担心的是考试把孩子的思考给五花大绑，让孩子变得更僵化了。我们刚刚看到很多不可思议的考题哦，那么被认为主要的原因就是包括家长要求公平性的迷思，还有觉得不考的话孩子就不学，另外就是学校命题的结构，还有教科书上的积极行销等等这些行为。吴老师怎么看前面这两个？公平是每一个人照理说定义不一样，包括竞争力，我们外面这条街每一个公司的形态不一样，公司的核心能力不一样，你怎么去认为是竟然是在他的教育阶段可以有一个尺，然后就保证他是一个公平的？但是我们却认为是补习班告诉我们或学校告诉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尺帮大家分成从第一到99。对，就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失去了更弹性的评量的空间啊。那第二个，不考就不学，这个其实是任何动物我们也可以操作这样子嘛。那人是不是完全等于动物呢？那最大的潜能跟最大的渴望是来自于这种反复的机械式的操作跟诱因，然后跟诱导吗？我觉得都不是。对。但是因为我们认为那是熟悉的，那是安全的，那个是教育资本投入以后应该要回收的。因为在这些东西之下，我们就会衍生出这些观念或迷思。如果孩子本身有兴趣的话，你不考他，他也很有兴趣来学。所以这些点真的是让人觉得，这就是把台湾整个禁锢住的主要原因。台湾教育的教跟学呢，很多人说考试领导教学，所以如果说让考试的题目变得活化一点的话，比方学校命题的结构有一些改变，是不是可以有所不同？从我小时候就是都考这样子。这个题目你小时候一定也考过，但为了激发创意，鹿江国小的翁丽淑老师把它变成升级版。我看到几个小朋友写的，我觉得很好的，然后说只是我们的头脑太小。我觉得他学到的会是更诗意，或者是说更有语文层次的表达，希望多点形容词以及想象力。出发点其实很简单，就是希望学生可以多思考，于是少了填空选择题。像这样的扩写短句，就是要让你加入自我感觉，增加文句故事。而修辞与写作考的是你对句子的对称理解，很多东西都是很零碎的状态底下，是我是觉得是需要改变。那我就会开始想说，那我要不要让，就是我想要考一个，比如说他们看不看得到单元，因为很多孩子他可能就只看到个别，然
然后不会看到这是一个单元，课跟课之间有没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会开始想从这个方向去出发，从教社会转成教国文，即使是一篇作文，翁立淑也要学生当小小记者，懂得怎么说，如何表达。所以当他把以往一张两页的试卷变成三张五页，差别就在于他希望学生花时间去思考题目本身。先会也是一样，可是会来不及写完。这是很多学生考完之后遇到的最大困扰。但你想过吗？台湾其实一直深陷考试领导教学，分数决定能力的状况。其实我们班也考不好，那我会觉得说测验只是一个检视嘛，很多那个家长可能就要求小朋友就干脆把它背起来，因为你背起来就准不了。然后考试的时候也说这个课本有，这个在课本的哪里，这个在课本的哪里，这个课本哪里。但是我自己都觉得说，那之后他们真的会记得吗？这个带给他们对知识到底是会更喜欢、更喜悦，还是会很厌恶？他不希望学生只会一种答案，因为太过僵化了。中央大学的洪兰教授就说过，我们让学生考了太多不需要学的东西，考卷已经变成考不出思考。写一些课本上的啊，对啊，或者是生字啊、造句啊，都要一直死背死背。会啊，就是有些老师都出一些很无聊，然后要我们一直写，然后老师的题目会让我们可以思考。说以前考卷就是你要一直死背，一直死背，然后老师自己出的考卷就感觉就是说虽然很多，可是会让你更深是别的东西。或许这不只是一份考卷，而是一个尝试改变的先驱者，勇于接受体制的考验，同时他也努力培养新时代的主人翁应该有的创新思考能力。这位翁老师，他的考卷出了五页，那么他原本想要翻转这些考试当中包括是非题跟选择题比较僵化的选择，希望可以有多一点的阅读延伸，结果没有想到包括老师来抗议了，家长来抗议了，还有包括安亲班也来抗议，就怕说学生的成绩没有办法因此考好，也特别提到了说这是为难学生。我们来看看他的考题当中有没有为难学生哦。五页当中我们特别选择了一点这个在当中让大家来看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像这个是扩写短句，他认为呢可以把一些形容词搬到这个他原本的论述当中，让孩子用自己的组织来重新完成哦。这是一个美丽的城市，假如你是一个爱花的人，那么伊丽莎白女皇公园会让你惊艳，因为在这边有花瓣洒落，有鲜绿的大地，还有包括一些花蕾吐着春天的讯息等等。他希望孩子用更多的形容词把它加到这篇文章当中。另外我们再来看其他比较不一样的，还有他除了说有一些填空或者有一些思考让孩子写一些小小的文章之外呢，另外他也用这样的修辞与写作连连看的方式来增加孩子对这个的兴趣。而且大家特别看到了在左边有五个，那么在右边有四个，显然它不是绝对一对一的所谓标准答案哦。Jenny， 以你来看的话，这样的考题你觉得怎么样，会不会很为难学生？以台湾的思考来讲，一定很为难学生。那因为学生已经很习惯了嘛，一个题目一个答案，一个题目一个答案，那这样子的做法就会造成他们对这个很大的困扰，因为他们没有办法想说，其实在一个标准答案之外还有很多其他。那像我们如果是在美国受过西方教育的很多孩子们，几乎他们连他们最基本的比如说单字背单字的那个课本书来说好了，然后他们的练习题里面，他们最起码他们的练习题里面都会有像这种问学生你的感觉如何，你的想法如何的这种东西。那台湾的学生，我记得我小的时候没有做过这样子的题目，对，然后现在的孩子还是对这种题目非常的不适应，因为就是没有看过。吴老师，以你来看的话，在学校里头想要开发一些创意考题的老师是所谓的稀有动物吗？我觉得这个牵涉到结构性的问题。我自己也有一些经验，就是假设我在期末考的时候希望能够争取到三分，不是三十分，在其他学校都已经有的到15分到30分，争取说像徐仁修、像刘克湘这样的生态作家，他们的文章都被选到课文去，但是他们不是负责去领固定薪水的，他们从固定的薪水上班族里面逃走，
每天带着相机，带着这个笔记，那上山下海，对，也帮台湾开创出一些尊重生态跟自然的一个风潮。我们社会是这样子才变得更柔软、变松啊，变成是变成是更多样。但是他会碰到家里这个经济的问题，包括他的配偶。那我们可能是希望学生对于这个生态的重要性跟生态的认同，或者是对爸爸应该提供家里持续稳定的经济，在这样冲突之下，假设他是他的爸爸，对，他会什么样思考？嗯哼，其实这个答案是各种都可以的，嗯，没有所谓的标准答案。是，但是我们只争取到三分，到最后是大家求说不要这样子，因为大家觉得期末考了，立刻就进入那个电脑阅卷，直接马上成绩就出来了，嗯。姑且不要谈到说分数评分能不能做到客观，像这样一个开放性的题目，希望来引发孩子对实际上的价值冲突以及价值认同。对不起哦，在很多学校是不可能的，即使连争取三分都不可能，那但是在有的学校已经尝试到十五分到三十分，更何况现在是不用计算在校成绩的时候，对，我们这尝试，我们这一步的尝试是不是能够跨得大一点？没有办法计算在不用计算在校成绩的情况之下，学校都还没有办法松绑，给这些这么想要有一些创新考题的老师这么多的压力。那么台湾的教改如何走向一个比较好的方向呢？等一下来看国外的例子。